来，当你的雨刮器发出这种声音的时候，就是要换掉啦。我手中的这款雨刷呢，就是骆驼工匠的亮净基础款，它的更换呢非常简单。换雨刮以前，一定在雨刮臂下垫一条毛巾，防止雨刮臂脱落砸碎你的玻璃。一定要轻拿轻放，找到雨刮臂上这个小卡扣，轻轻一掰，旧的雨刮就拿下来了。然后再把我们骆驼工匠的雨刮把它安上去。 再撤掉雨刮臂胶条上这个保护套，安装就这么简单。大家看一下我们换完雨刮器的效果。如果你的雨刮器不行了，就来找我换一套骆驼工匠雨刷吧，它能直接达到你原车雨刮的效果。来我直播间找我吧。